在上一集，综艺兄弟连的四位主持人积极备战终极考核大演练，紧急救援中，他们齐心协力，不畏艰难，圆满完成伤员营救任务。综合测验中，却意外状况不断，班长陆之瑞意外受伤，突击手杨韵连续遭遇哑弹。我是暴君山杀手。综艺兄弟连能否克服困难，顺利完成任务？终极考核马上开始。今天我们将进入最后一个环节，综合考核。终极考核，终极考核是武警特战队员的必经考核科目，由六个任务组成。任务一，楼房搜索，标记爆炸物。任务二，街区搜索，寻找恐怖分子。任务三，翻越障碍。任务四，扛原木射击。任务五，负重奔袭。任务六，突入射击，解救人质。这些任务的成功与否，将直接决定主持人们能否通过武警终极考核。对于今天的考核，大家有没有信心？有。吴主任到，准备实施考核，我随队进行裁判。是，注意，上车。开车。下车。一枪。上车。
一、二、三。用力。慢摇。下一个考核路段。是。右脚在前，对对，来，行吗？来，一二三，一二三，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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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只要你包点奶，这次光吃第一件，第二件，这次光吃呢，杨孕妇，第三件杨孕妇呢，我吃，好吧，第四件你们俩，好，进来。
安全。尽管终极考核让主持人们疲惫不堪，但是他们的步伐依旧坚定。30天的辛苦，30天的汗水，都化成了终极考核中那一道道矫健的身姿。30天的付出，在这一刻得到了完美的展现。对于主持人们的表现，郭大有着自己的评价。通过今天的终极考核，基本达到了我们预期的目的和效果。结合今天终极考核个人表现，下面由3位主持人依次给队员和自己进行奖评。第一名，同志，是。各位兄弟，今天是我们的终极考核，我觉得一个月我们的血汗没有白流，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到一名合格的军人。综艺兄弟连今天虽然在这里只站了4个人，但是曹阳与我们同在。报告，奖评完毕。完毕。是。奖评出来。是。各位战友，这一个月是我们永恒的记忆。这次终极考核让我感觉到我可以相信你们，因为有时我的生命需要你们来掩护。当然你们也可以相信我，因为在关键时候我也可以保护你们每一个人。谢谢你们给我的信任，谢谢你们给了我这支优秀的一个月之内建立起来的队伍。谢谢。报告完毕。完毕。是。奖评出列。是。首先要感谢我的战友给我信任，把投掷爆震弹的任务交给了我，让我克服了怕响的心理障碍。另外我感觉在战术小组配合当中需要极大的默契，这让我联想到我们平时在做节目的时候，如果不默契，只是损失节目效果；而在战术小组配合当中，如果不默契，损失的可是自己和战友的性命。所以，我们这一个月的训练，将会在我们的日后的生活和工作当中受益匪浅。我以每一个战友感觉骄傲和自豪。报告完毕。完毕。是。最后一名。是。不过虽然我有腰伤，但是这一次还是获得了狙击手的位置，可以掩护我的各位战友。我虽然受伤，但是没有拖我们整个综艺兄弟连的后腿。我为我们的每一位战友感到骄傲，感到自豪。谢谢各位战友。报告完毕。是。从终极考核结束开始，从今天起你们4个人的关系已经不是相对简单的工作之间的同志，你们已经变成了真实意义上的战友。
终极考核虽然顺利结束，但是主持人们的脸上并没有太多的笑容，有的只是不舍。警营生活即将结束，临别之际，郭大给主持人们布置最后一个任务。上校，同志们，今天是你们在警营的最后一天，根据需要，我们将安排每名同志完成最后一件任务。在离开警营前的哪怕一秒钟，你们都要履行好作为一名战士的职责。希望你们抱着端正的态度，将安排你们的最后任务完成好。下面进行划分，陆子睿到，赤子光到，由你们两个人负责采购打扫内务卫生所需的物品。是。赵不远到，由你担任自卫上哨兵。是。杨玉到，你负责防口。是。大家明白没有？明白了。班长是。带走向右转，行动走。赵国元年纪最小，却最为乐观，最有拼劲儿。啊！干啥呀？啊！一名把手举起来，加油！面对任何一个训练科，他都全力以赴，从不退缩。最后一班岗，郭大考虑到他复发的腰伤，让他去担任自卫哨的哨兵。回首这一个月时间，你会觉得他过得非常快，但是这一个月当中真的是经历了太多的东西。请接到本哨为工勤中队自卫哨，自本人当班以来勤务正常，设施完好，上级无代办事项。执勤设施有对讲机一部、警棍一支、哨兵是否明确？明确。请下哨，请继续执行哨兵职责。是。挺拔的身姿，坚毅的眼神，与初到警营之时已是判若两人。不让你拍到我，不让你拍到我。这就是警营生活带给博元的改变。与此同时，陆之瑞和石子光已经来到了营部附近的集市，为战友们购买清洁用品。师傅，这边有拖把卖吗？在后面是吧？这种卖。你怎么老给马桶啊？我觉得送去，这给送给郭大的关系。给郭大爷，郭大爷有没有马桶啊？要买个豹纹的，冬天暖和呀、啊。但是他没有马桶，哦，只能垫到厕所上走。他们每个厕所里面放一个，来，挑个箱型，行行，挑个箱型。对，我经常带厕所，我知道。一闻闻，挑个箱型呗。哎，你是闻不到，闻不到封闭的，就一种箱型，哪一个好呢？薰衣草、玫瑰。什么味道？厕所一般喜欢什么味道？厕所非常黑色的味道，啊，都换洗所有味道呀。那这个味道哪好了嘛？柠檬的。我们的厕所就像大锅饭一样的，是大厕所，是大厕所。里面有木门。哎，有比哪里有木哎？比哪里有木？哦哦哦哦哦！
我们给郭大买个什么小玩意儿？就多拉个卫生。郭大上厕所不坐马桶啊？郭大他好像不喜欢人类喜欢的东西。给郭大买个这个。葫芦娃？什么来着？七瓦糖葫芦。七瓦？那给他们教官一人带一个。在为战友们购置清洁用品之余，陆之瑞和石子光还想到了郭大、辛静静和张德强三位教官。他突然多大了？估计跟我差不多吧。他怎么这个是 XXXL3XL？ 没没没，别吵。郭大他妈顶够 L 啊！不是，他这个应该有个比对的吧？郭大今年本命年。今年？那今年没过完呢，正好呀、啊，一定要买个红裤衩。另外几个教官一人送个杯子给他。哈尔斯双枪，你见过这个牌子啊？那你感觉好像跟那个牌子很熟的样子吧？怪哈尔斯双枪，我以为你人名世界知名品牌呢，我一星巴克呢。行啊，不贵啊，他只要一保温你就可以。但是这个有点小贵啊。那我们给教官买的东西，比郭大买的贵多了。但郭大的有意义。一个月的朝夕相处。他们收获的不仅仅是一段难忘的经历，更收获了一份难得的友情。郭大，训练场上威严的所在。既然佩戴了警衔，从这一刻开始，你们就是一名真正的士兵。综艺兄弟连最为惧怕也最为钦佩的人。部队有句话叫掉皮掉肉不掉队，流血流汗不流泪。一个月，他用专业人性的训练方式和独特的人格魅力征服了他们。给他拍一拍，放松一下。小袁，如果可以的。那个石子光，表现不能那么痛苦。你既然逃避不了，你就要学着去面对啊。是。笑容先露出来。笑容，还要笑容。乖乖，啥？走！怕我拉不住绳子。不可能！你不要害怕，你的腿没有任何问题，杨明。哎呀，步子慢慢了啊！像你这样跑的话，我汗都不会出啊。像我这样跑的话，我汗都快出没了。我知道你已经尽力了啊，但是还有一口气。正是因为有他鼓励的话语，综艺兄弟连体内深埋的男性潜能才得以被激发。充满勇气的和内心的懦弱恐惧抗争，完成看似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辛静静、张德强不仅仅是这一个月来训练场上的严苛教官。综艺频道的五位主持人，下车集合。哎，你们听到吗？五位主持人集合，感觉好像处决我的意思吧？你知不知道睡觉不允许光背啊？那你为什么不提醒他们呢？你们集合，处罚的内容是蛙跳，开始。更是生活上交心的朋友。哎，我给你放着啊。你有事慢点。好。哥哥，你这一跳万万的合。嘿嘿，好，走。忘不了训练场上他们专业帅气的身手和耐心的教诲。更忘不了训练之余他们的多才多艺和阳光笑容。从他们身上，综艺兄弟连感受到当代武警战士身上所具备的特有气质和魅力。
土豆烧肉，我的最爱。因为第一好吃，第二好烧，对吧？土豆烧肉嘛，炖一炖就好了嘛，是不是？还好吃。当然了，我在家里面经常土豆烧肉、土豆烧鸡、土豆烧排骨、土豆烧土豆。我肯定要比上次烧鸡要好，因为上次这个大锅啊，掌握不是很好，火掌握不是很好。哇，这个踩得够硬啊！跟打仗一样。不了了，打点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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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里面的，我这里面的红包了。哎呀，包不包？再打，再打，我来。我刚刚已经闻到糊味了，已经来不及了。包括用料啊东西的，因为太多嘛，有经验了。对呀、啊，这个刨子我真的用不习惯，我一刨就会把肉刨好多下来，你知道吗？一块钱不伤肉，又方便，还能突出我灵巧的小手。挺好的。收汁收得非常好，舌尖上的中国。绝对好吃，还有营养。老杨土豆红烧肉，好难听啊。老杨炖肉。待会儿你们吃饭，说两句。就是今天呢，我在厨房帮厨，然后在部长的指导之下，然后做了这个土豆烧肉。就是我们今天下午啊就要走了，这是算我们最后给各位做的一道菜，然后请大家尝一尝。然后这些天，然后在这里给大家添了很多麻烦，包括吃饭啊、训练啊，都给大家添了很多很多麻烦。非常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杨韵的厨艺博得了战友们的热烈掌声，看着这些每天和自己一起摸爬滚打的战友，杨韵心里五味杂陈。部队最害怕的不是严格的训练，在部队最害怕的是人来了人又走了。我们忠义兄弟连几位战友在这一个月时间在这里跟大家结下了深刻的友情和战友情，也给大家的训练生活增添了很多的不方便。感谢所有的战友，我们会想念你们的，谢谢。到哪里找？你还会不会想起我？好久没有收到你的信，我时常还会想念你。你说你喜欢听我弹吉他，唱着我们军营的歌。警营最后一天，周围的景色一切如初，但是对于主持人们来说，这一天显得那么不平凡。我宣布忠义兄弟连集营受训仪式现在开始。从我们忠义兄弟连的战友进入营区到今天，我们共同度过了漫长而又短暂的一个月。在这一个月的时间里，你们努力地把自己从一名主持人的角色向一名合格的武警战士靠拢。在这期间，你们流过汗，流过泪，流过血，而更多的时候，你们展现出的是坚持和拼搏，还有你们无所畏惧、战胜自我的品格。所以，作为总教官，
我认为你们是最棒的。下面请综艺联的两位教官给综艺联的战友颁发荣誉战士证书。司令，节目走。30天的汗水，终于到了收获的时候。主持人们昂首挺胸，迎接属于自己的荣耀时刻。叫做端。我的信誉送过来的，我操，两行热泪啊！摆个造型，来，兄弟们，摆个造型。杨玉，初入警营。身为老兵的他，却给所有人留下了爱偷懒、训练态度不端正、体能差的印象。看来拼搏时间长，把你的血性全部已经磨完了。是。哎呀，我小腿抽筋。啊，现在科学养生不能跑，要快走，你知道吧？哎，我要恐怖。恐怖！30天的汗水挥洒，多大的严格要求，兄弟们的鼓励，给杨运带来了翻天覆地。今天列车动作的时候，我一次都没过。你这次肯定能过。你害怕？不害怕。你害怕？不害怕。走！别说！老哥，别！啊！他克服了恐高，排除了种种困难，重拾了一个老兵的尊严。加油！3、4、9，走！6口，跑到底！加油！7口，8口，9口，10口。他坐卡宴，我们坐卡车。今天咱带部队，嘿，被插了大头针，嘿。Say the word, we got the meat, wait for me, let's play and be, it's this can be, 这个我捏，这个我扭 ，ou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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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好的，石子光，初入警营，他活泼好动，纪律散漫，没有团队意识。向着太阳，向着自由。好的，加油。没有得到指挥员的允许，任何人都不得讲话。站住！滚！我靠！不要跳！我要回家。但是30天的磨练，警营的严格要求，他成长了。训练中努力拼搏，帮助队友，他用自己的乐观豁达感染着身边的每一个战友。石子光跑得再快一点，松山，松！啊！赵博元，初入警营，90后的他充满着青涩，充满了天真。但是30天的磨练，他世事争先，不畏艰难，最终成长为兵王。啊！不管，好，不管可以，不管你们这些人，谁上来？他用自己的青春朝气感染着身边的兄弟。我们首先要选择出一个班长，陆志瑞。到
陆自瑞到。一二三三。陆之瑞，初为人父的他，带着对儿子的不舍踏入警营。他受伤过，哎，给我找点创可贴。他抱怨过，我下午请求去做体检，我要求做核磁共振，我腰椎间盘复发了。我们是主持人，我们虽然现在是军人，但我们真正是主持人。他放弃过，对儿子的思念充斥着他的内心。报告，今天有特殊的事情。什么事情？今天是我儿子生日，我想给我儿子打个电话。我是个军人，但我也是个父亲。我已经四天没有跟家里面有过联系，我今天只想打个电话。但是30天的历练，身为班长的他克服了年龄问题，勇往直前。起！带着身边的兄弟跨过一个又一个困难，迎接属于自己的荣耀。30天前的他们各自为战，30天后的他们却俨然是一个整体。他们互相帮扶，他们永不放弃。一个月，我们的血汗没有白流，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到一名合格的军人。他们用自己的努力铸造了属于战士的荣耀。在忠义兄弟连中，有一位特别的战友，虽然他因腿伤没有参与完成所有的训练任务，但是他在之前训练中所表现出的勇敢、胆识和坚韧都基本符合了一名武警战士的要求。一个月之后再看看你跟现在会有什么差别。就在前面，看到没有？官员，看到了。曹阳，他是综艺兄弟连里一个特殊的成员，因为伤病，他的警营生活并不完整。但是，他的拼搏，他的坚韧，激励着战友们勇往直前。等我回来，等着你回来打枪。好。好，组织谢景贤，
战友杨瑞做警营回顾，大家欢迎。谢谢大家。首先我想说第一句话就是，一个月我们做到了。第二句话，一个月我们舍不得，舍不得新教官在走廊里唱摇滚的声音，舍不得张教官黑黑的脸白白的牙，舍不得阿朗教官憨厚的笑容，最最舍不得的是大队长时而严厉时而亲切。部队最怕什么？我当过兵，我知道部队最害怕的不是严格的训练，也不是枯燥的生活，在部队最害怕的是人来了人又走了。我们忠义兄弟连几位战友在这一个月时间在这里跟大家结下了深刻的友情和战友情，也给大家的训练生活增添了很多的不方便。感谢所有的战友，我们会想念你们的，谢谢。当杨玉眼含热泪站在这熟悉的训练场，面对朝夕相处的战友们，这一个月来的警营生活像一幕幕电影在他脑中一一闪过。一个月前他们是初入警营的菜鸟，在严苛的军事化训练中开始了前所未有的挑战。我们有些同志表现得跟爬虫一样。回首那些曾经他们坚信一定做不到的训练科目，如今已变成驾轻就熟的活。正是经历过无数的失败、痛苦和煎熬，一次次触碰自己体能的极限，才换来今天这份傲然挺立的骄傲与自豪。到南京找我们啊！初入警营时，郭大的一句“掉皮掉肉不掉队，流血流汗不流泪”，教会综艺兄弟连任何时候都坚强勇敢地面对自我。一个月的训练生活中，受伤流血事件频繁，却从来没见着谁为此流过一滴眼泪。我到南京了，而就在今天，面对要告别的警营生活和情同手足的教官和战友，他们已经蜕变成钢铁男儿的综艺兄弟连却哭得像个孩子。都说男儿有泪不轻弹，这泪水的背后是太多的不舍和太深的情谊。这一刻没有过多的言语，唯有再给可供生死的战友们一个温暖真挚的拥抱。好，举报。好。
下左转，接过左。沉重的脚步，离别的情绪在他们心中激荡。短短50米的距离，他们却走得异常缓慢。来时的他们脚步轻快，3公里，慢慢跑，慢慢跑，3公里的，来，你再跑着，走。走时的他们步履沉重，来时的他们是主持人光鲜亮丽，卸妆的什么那些东西，卸妆，对，卸什么妆，好，不用化妆。走时的他们是军人，坚毅果敢，来时的他们带着抗拒，走时的他们带着不舍，但是他们蜕变了，脚下这条训练时无数次经过的路，在此刻成为了综艺兄弟连的荣耀之路。踏上荣耀之路，我们见证了他们的成长。摆个造型，来来来，兄弟们，摆个造型。来，3、2、1，哎，小鹿脸再出来一点，3、2、1。1个月之后再看看你跟现在会有什么差别。随着车轮不断前行，训练场营房一点点远去了。坐在车里，综艺兄弟连用沉默和这里曾经熟悉的一切道别。今天练这个动作的时候，我一次都没过去过。你这次肯定能过。是，是。我觉得首先，这一次我们的紧急生活最大的收获，可能是我们几个人真正的团结了起来，真正的像一个频道的兄弟姐妹一样，互相了解，互相认知，甚至是互相敬佩，我们的关系一定会得到很大很大的提升。加油！加油！还有一个！啊！不转！我们经过一个月的淬炼，我们变成一个崭新的综艺兄弟连。到未来，我们会是一个全新的综艺兄弟。
虽然可能综艺兄弟连这个节目会画上一个句号，但是我们之间的这个兄弟情是不会画上句号的。我觉得这一个月是血腥和阳刚的一个月，让我感受到了另外一种人生。所有的危险在你眼前都不是危险，甚至你敢往上冲的时候，那是一种另外一种生活状态，也是每一个要强的男人、渴望得到力量的男人所希望的生活。每一个人都是有血性的男人，我觉得大家的团队精神和团结，这也是让我非常感动，因为我觉得我跟这四个人同在一个频道，同为这个频道的男主持人，我很骄傲。你把心真诚画在嘴上，强定目标召唤在前方，我要将我们就要担当，战旗上写满铁血荣光，将士们听到指挥，能打胜仗多么有量。勇敢前行吧，综艺兄弟连。综艺兄弟连完美收官，五位主持人重返舞台，生活重回正轨，改变令人惊奇。瘦了以后脸部轮廓全出来了，真的像吴彦祖了。昔日战友面临退伍，综艺兄弟重返警营，挥手道别，难舍兄弟情。让我好担心，我好难过，却不敢说出口。后兄弟时代风云再起，五位男主持又将迎来全新考验。新鲜激动，很忐忑，兴奋期待。面对新一轮的挑战，经过警营洗礼的综艺兄弟们能否再创辉煌？二爷，在陌生忙碌的片场，他们又会有怎样错愕搞笑的经历？下周日晚9点，综艺兄弟连之后兄弟时代，精彩不容错过。要你像你云一样出现在我眼里，兄弟你在哪里？听不见你的呼吸，只感觉我在哭泣，泪像雨一样在滴。我一个人独自在继续走在伤痛，你披着眼回忆，岁月风里，那是最最伤感的谜题，谁也无法把曾经都抹去。
彻夜回忆，岁月风里那是最最伤感的命题，谁也无法把曾经都抹去。还有什么比放弃更容易？言辞语，来世还要做兄弟。